昨天到今天累积雨量最多的地方就出现在新竹县的五峰乡，还有苗栗县的南庄这两个区域呢，2天的累积雨量已经突破了700毫米，更不用说这当中有将近600多到700都是光今天一整天下来的，所以今天的强降雨几乎都是在整个山区的部分，还有像是苗栗的泰安啊、云林的古坑啊，累积雨量也都有500多毫米，这样的雨还没停，还会持续在下。我们透过了最新的卫星，还有包含的结合雷达跟台风的路径，带您进一步来关心。现在呢，整个台风距离我们台北呢，大概还有270公里的海面上，持续往西北的方向来移动。但是就算它有稍微的减弱，它的整个7级风暴风半径还是大概有320公里，因此目前整个北部地区还是笼罩在它的暴风圈当中。以现在最新的降雨，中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一定非常有感，因为像是苗栗的卓兰、台中的和平、台中的乌日，还有包含的彰化市区，目前的时雨量大概都是30到40毫米，持续在累积当中。最新的警报单里面呢，气象署也特别针对了台中市，还有包含了云林县，发布了降雨的警戒，提醒大家这个雨还会持续在下。所以未来的降雨到底会如何变化？什么时候雨才会停呢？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整个北部地区的雨虽然明显的稍微减缓，可是雨还在下，尤其长时间的累积降雨，山区相对都是比较危险的。另外就是因为整个风向开始比较偏西南风，西南风带进来之后，包含了中南部地区的山区，今天晚上一路到了明天凌晨这段时间，中南部山区的雨相对会是比较有感，整个水汽要逐渐的缓和下来，必须要到周日的白天下半天之后，天气你才会明显感觉真正比较稳定。所以现在预估巴威台风它的暴风圈脱离我们本岛，预估要到深夜的11点，在这之前还是必须要留意短延时强降雨还有强阵风。好的，叶涵还有各位观众朋友，的确就今天呢，整天的降雨来说啊，特别是在从中午过后，我们可以发现啊，整个北部山区啊是几乎猛烈而且最剧烈的降雨哦。那我们从这一张呢雷达回波图啊，结合了整个台风的卫星云图还有路线，我们可以看到一件事情，也就是呢，从今天中午12点过后，整个巴威台风它整个环流还有台风的中心来到了台湾的东北部海面，那个时候呢，距离台湾的位置差不多呢300多公里左右。那你可以看到整个环流在中午过后，整个环流下来，刚好呢从这个风场从原先上午的北风转成西北风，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可以看到整个雷达当中，你很明显可以发现，几乎呢整个最明显的降雨几乎都集中的是在北部山区。那当然大家就会问说喽，为什么呢都会集中在中部以北的山区，特别是竹苗山区呢？下一张图我们更进一步的来分析一下，最主要的原因呢，您可以看到哦，也就是中午过后，整个风场从原先早上的偏北风转成西北风。那我们呢，在这一次的台风当中，我们就特别讲了，在这一次啊，整个降雨的重中之重在哪里？就是雪山山脉的迎风面。果不其然，在这一次呢，巴威台风的一个路径的过程当中，从它中午12点开始，我们也发现中午12点过后，整个西北风的角度刚好跟雪山山脉呈现一个直角垂直的一个交角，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这样的一个角度，再加上环流的搭配之下，地形的抬升，因此所有的降雨完全集中的就是在雪山山脉的迎风面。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桃红色反白的部分，也就是呢，在今天整个下半天呢，降雨累积最多的地方。那么因此，在这个强的西北风搭配上环流，再加上地形的抬升，所以呢，中央气象署这一次呢，非常罕见的提前20个小时就警戒了，在整个北部山区的部分有超大豪雨的警戒。因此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在整个强的西北风的冲击之下，超大豪雨的警戒包括了台中以北的山区，那另外大豪雨的警戒则是包括了北部跟宜兰的山区。那下到这个时候，到底呢这个雨下得如何？我们进一步再让大家仔细看一下，从整个雨量的累积，每个小时的时
时雨量的累积，你就可以发现，在这一次为什么对于在新竹的五峰还有苗栗的山区造成如此严重的灾情，这个是每个小时的雨量累积。那从这个早上一直到目前为止，您可以看到，原本中南部的山区的雨还蛮大了，但是呢，中午过后，你可以看到每个小时累积几乎完全都是集中在桃竹苗的山区这一块，而整个雨量累积的部分，从今天的中午过后，一直到傍晚这一段时间，几乎呢在这里，也就是桃竹苗山区，几乎是快速的累加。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呢，将近呢4个小时。事实上呢，在整个6个小时部分，整个桃竹苗山区的雨量累积就超过了400毫米。那每个小时呢，你可以看到，在这一次整个下午当中，最大的时雨量，新竹五峰最大时雨量下了87毫米，南庄这边下了79毫米，那台中的和平山区也超过了60。整个雨量的累积，今天一整天下来，特别是在从中午过后到现在傍晚5点左右呢，你可以看到是累积最快的。然后呢，目前新竹五峰这边累积了683毫米，苗栗的南庄也有663毫米，甚至云林古坑也超过了500毫米。当然喽，这个时间点，淑丽呢可以告诉大家，整个雪山山脉最剧烈的一个降雨，到现在已经可以说已经开始过了巅峰了。但是呢，不代表整个降雨不下，因为我们可以看到，从12点一直到下午5点，这4个小时，在新竹的五峰几乎每个小时都是70-80毫米左右在下。但是因为现在整个风场已经从西北风开始转吹成西南风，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非常的明显。5点之后呢，目前在新竹五峰的降雨已经从呢原先的70-80毫米、50-60毫米，现在已经变成19-20毫米。为什么有这样的落差？那就是因为风向的改变。那接下来我们再从雨区预报呢，要来提醒大家，因为呢现在在整个北部山区的部分，雨已经下了非常多。那由于现在台风的中心啊，已经来到台湾的正北方，所以风场从原先的西北风转吹成西南风。因此今天晚上之后呢，我们要提醒的是哪里？也就是苗栗以南的山区，还是会有局部性的大雨甚至豪雨发生的机会。明天礼拜天的话，主要整个风场吹的都是西南风，北部这边的降雨趋于缓和了，但是我们还是提醒中南部，因为西南风的关系，局部还是会有阵性的降雨，甚至局部性的大雨，一直呢要到明天的晚上之后，几乎整个降雨的情况才会明显的趋缓下来。那另外值得一提的就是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整个台风呢是往大陆浙江一带，那么因此马祖的强风跟豪雨反而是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整个风雨会转强。那也提醒马祖的观众朋友要特别的小心。那因为呢，在整个北部山区已经下了非常多的雨量，那这一段时间还是会有落石坍方，甚至土石流、溪水暴涨。因此，我们也提醒山区的朋友们要格外的警戒。时间交给叶涵。时间来到傍晚的5点多，从现在开始呢，不只是北台湾、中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也务必要特别注意哦。你可以看到呢，巴威台风它是一个中度台风，虽然它的威力有在近中心的风速呢有逐渐的变小，现在是来到每秒38公尺，但是它的7级风的暴风半径依旧是非常大，现在呢还是有350公里，而随着它的一些螺旋雨带慢慢的甩进来。特别要注意，尤其在山区部分。上午呢，其实吹的是强烈的西北风，而现在它吹的是西南风，所以这个风向一进来，尤其在中南部地区务必要小心。从雷达微波图进一步来说明，你可以看到，这就是它比较强的一些螺旋雨带慢慢甩进来，颜色比较深的地方就是在桃竹苗山区，还有中部的山区，甚至零星在南部的山区也是有个雨量。在过去的1个小时当中，新竹的尖石时雨量来到46毫米，而另外在台中的太平时雨量也有44毫米，而另外在苗栗的南庄以
以及在云林的古坑，时雨量都是来到38甚至将近50毫米的雨量。不过呢，我们要特别提醒的地方就是在新竹的五峰地区，为什么呢？因为呢，新竹的五峰地区是在山区，从上午的11点到下午的4点，其实短短的4个小时。累积雨量，我们帮大家算一下，已经是来到了300毫米，等于是说呢，换算下来，在新竹的五峰地区，每1个小时的时雨量非常多，是来到了70到80毫米的时雨量。要注意的，这个雨量是非常容易致灾，而且很容易发生土石流。所以大家都在问，什么时候山区的雨才会缓和下来呢？如果是依照现在气象署这一条路径来看的话呢，桃竹苗的山区可能呢在晚上的8点之后，雨势才会逐渐的缓和下来。而这2天哪些地方累积的雨量最多呢？其实从下一张图可以很明显看到，雨量累积最多的地方，刚刚有说过的，就是在新竹的五峰地区。光是今天一整天累积下来，其实来到640毫米的雨量。而另外呢，在宜兰的大同区，其实呢累积雨量也将近有359毫米，以及在云林的古坑地区，以及在嘉义的梅山地区。而北台湾为什么雨量会这么多呢？当然呢，因为上午却是西北风，受到地形的关系，所以每1个小时雨量不停的累加。而现在气象署持续发布的是豪雨特报，包含了桃竹苗山区以及在这个中南部的山区，特别要严防强降雨。而风也蛮大的，要特别留意，因为呢，这个台风它是一个7级风的暴风半径，来到了350公里。而今天风最强的地方呢，其实是出现在兰屿，尤其在屏东的牡丹乡。今天呢，因为角雨效应的关系，最大阵风来到14级。而另外在宜兰的头城，风也很大，来到12级。台北的士林，以及在台中的和平，甚至在台东的卑南乡，整个最大阵风也是来到了11到12级。所以提醒大家，现在还是在陆上警戒的范围，从现在开始一路到晚上，中南部的山区还有平地一定要特别留意，可能会出现致灾的降雨。以上是这节的台风最新的警报单，要进一步来说明哦。其实呢，您可以很明显看到，现在台风走到哪呢？台风中心它现在呢就距离台北东北方大概250公里的海面上，也就是说呢，现在它的台风中心是距离澎嘉屿北方的海面，逐渐是朝西北的方向，也就是朝中国大陆的方向来前进。它是一个中度台风，它的7级风的暴风半径虽然缩小，不过你可以看到它整个环流呢还是非常大，而且呢非常的厚实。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来到了350公里，而近中心的最大风速现在是来到每秒38公尺。而即便如此呢，其实它的强度呢依旧是在，而且您可以看到它的一些外围的螺旋雨带已经是慢慢的影响到台湾，所以从现在开始到傍晚甚至到晚上，整个北部地区、中南部地区特别要注意。好，看到整个八威台风又大又厚实哦，大家真的不能掉以轻心。那么季莹哦，从现在一直到晚上甚至深夜，接下来有哪些县市要特别留意呢？好，说到雨的部分呢，之前我们一再提醒大家，这个台风哦一定要特别注意哦。虽然是风大于雨，不过呢，今天有好多的观众朋友都在问，确实啊，风跟雨是蛮明显的，尤其在中午过后。外面风强雨骤，好，我们就从2天的雨量排行榜带您来说明，从昨天到今天哪些地方雨下最多呢？而雨下最多的地方，从颜色一目了然，最多的地方呢，就是在整个桃竹苗山区、新北山区还有宜兰山区，特别是在新竹县的五峰乡，这2天的累积雨量，其实呢都是来到了非常多，每1个小时累加上去。现在601毫米，而另外在苗栗的南庄地区哦，其实2天的累积雨量也来到了559毫米，而在云林的古坑地区哦，因为呢包含是整个风向的关系，还有地形的关系，所以累积雨量也蛮多的，呈现了紫色，是来到了471毫米。而另外呢，就是在整个桃园的复兴乡，还有新北的乌来，其实2天的雨量排行榜都突破了400毫米这么多。而今
接下来雨会怎么下呢？我们从下一张图带你来说，为什么雨会下得这么的明显呢？尤其我们提醒大家，重中之重是在北台湾，主要就是随着台风逐渐呢是往这个西北的方向前进的同时，它把一些很强劲的西北风给灌下来，但是要注意了。北台湾风强雨骤，不过随着现在时间越来越晚，也就是说呢，台风中心一路往西北方向前进的同时，从现在开始一路到晚上，会由西北风，然后慢慢的转吹的是西风，甚至西南风。所以说呢，在过去这个小时当中，雨量下最多的地方是在台中的和平山区，在新竹的五峰山区，以及在苗栗的南庄地区、云林的古坑地区，每一个小时的时雨量都是来到40甚至60毫米的雨量。要注意了，每一个小时慢慢的累加上去，这是非常容易致灾的。所以接下来雨会怎么下呢？今天白天特别要注意，包含是北台湾，而且在中午过后到傍晚。要注意了，中部地区还有南部山区，晚上开始北部的雨势就会逐渐的缓和下来。不过两大地区要特别注意，就是在中部山区还有南部山区，所以提醒大家务必要做好一些防台的相关措施，待在家里面还是比较安全。好，没有错，这节气象呢，我们要请到东森的气象顾问郑哲胜郑大哥来为我们解说。不过呢，首先解说之前，要先提供给大家，这是气象署刚刚最新一报的讯息，有2个重点。第一个重点，我们告诉大家，台风现在走到哪呢？现在它就距离台北大概是东北方240公里的海面上哦。不过呢，其实它的速度也是蛮正常的哦，蛮快的。以每个小时大概28转23公里持续朝西北的方向来前进。另外一个重点就是什么呢？路警范围，台东现在已经是解除路警范围了，但是要提醒大家，包含了彰化以北一路来到了北台湾、宜兰跟花莲，现在都是在整个暴风圈的笼罩范围。好，要来请教哲胜哥，刚刚我们同事说啊，台北市、双北市外头啊，风非常非常大。狂风骤雨这样子这种感觉，要请教哲胜哥了。现在哪些地方风很大？还有接下来哪些地方呢？风也是蛮强劲的呢？是这个，昨天我们就预判说，今天的中午到下午这段时间是风力最强的。是。那我们如果看下一张图的话，可以看到那个风的这个变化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哎，跳太过了，回去。哎，这张图，警报期间的最大阵风，就是说从今天的凌晨啊，左边这张图，我们先看一下它的颜色分布。颜色分布的话，像粉色的话就是10级风，然后这个桃红色就11级风，然后12级风是紫色以上啊，14级是蓝色的。所以看到整个台湾地区，大概就是花莲的北花莲，还有宜兰这边啊，还有甚至于这个山区这边。啊，南投这山区这边风力目前是最大，然后台北的话早上觉得没有什么风，对这个地方，对，哇，为什么风会这么大？对，现在看一下，是因为这个是山区，是啊，当然它现在因为风向已经是变成西北风进来，对，所以说大台北现在的风也是一阵一阵的，也是有8到9级的强阵风，所以大家都要非常注意。是，那这个是实际状况，还有这个沿海地区，这个西部地区的沿海地区也是风大，还有一个很大的地方。这个是为什么台风在这边？可是为什么南台湾的这个恒春会有风也会这么大？恒春这个地方它不在暴风圈里面，暴风圈现在在台中以北哈。那这边的话刚好是这边所谓的这个季风槽，就是西南气流来的这个风啊，它并到了这个台风的这个里头去，所以说经过了这里，然后经过这个角雨效应的关系，所以让这边的风特别强，它出现到将近14级以上的这个强风，那是这次的风台湾最大的风。然后如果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预测的资料的话，未来这个路上的强风预报，那气象局做的预报。橘色的部分是平均风12级，平均风9级，阵风11级以上。所以说，你看从这个北海岸一直到台北，然后到了新北、新竹、桃园，甚至于苗栗，这个都是沿海的一个重点大风的地方。另外就是宜兰的山区，还有刚刚讲的这个屏东地区，还是最强的地方。因为还是受到地形的关系，对不对？所以是不是随着台风逐渐北上的同时，整个不只是北台湾南部地区的风也会蛮大的？是，
没有错。当然，除了风之外，我们要关心雨也很大，因为之前我们告诉大家，这个台风呢，其实风很大，但是雨也是不容小觑的哦。是哪些地方现在在下雨？还有接下来要哪些地方要特别注意呢？是，如果我们看一下即时的雷达画面哈，这个是 Windy 的雷达，可以看到雷达它就是降雨回波，所以它可以就是显示现在降雨地方最强的地方，可以看到就是在这个对颜色比较深的地方，深的地方啊，对不对？也就是说，北部的山区、中部的山区，还有南部的一些山区，这些通通都要特别注意。刚好说到台风中心现在在这里啊，它刚好是一个西北风下来，所以跟台湾的地形成一个交互作用，它举升地形抬升的关系，有一点类似这样垂直的感觉，对不对？没有错，所以让它的这个雨降的特别多，特别多。这个是降雨的状况。如果我们再看一下下一张这个模式的预测哈，模式的预测，这个是欧洲模式它的预测状况。最大的这个降雨区，当然就是落在北部地区，包括山区，还有中南部的这个地区，山脉地区。那这个时间大概是在下午这段时间的它的这个预测啊。然后这个屏东这边也会下一些雨，因为刚刚讲的有这种西南气流过来的状况。那这个都是降雨，可能未来我们要非常注意，今天它会很快速的累积这个降雨量。也就是说，为什么今天整个新竹的五峰啦、尖石山区雨会下这么大的原因，还是因为这个很强劲的这个西北风灌进来，所以台北岛说哦，颜色这么夸张，已经是白色的这个状况了。对，这个雨量，我们目前总雨量预估大概都要超过，整个北部山区的话都有超过900毫米的这个雨量啊，就是从昨天到今天的晚上这段时间。那如果说我们再看一下未来的，对，接下来大家很关心雨会怎么下呢？志胜哥，对，那如果说从今天的白天晚上，还有明天的白天晚上，刚刚讲的热区就是在北部地区跟北部的这个雪山山脉的迎风面啊，然后还有中南部的这个山区也是一个重点。那这些地方都是因为它这个台风继续往北走，它灌的是西北风，加上南部这边还有一些偏西风，甚至于西南风上来，跟地形的交互作用，所以让台湾地区的这个山脉地区，这个降雨会最明显。那晚上的话，今天晚上到明天的话，当然就是南部的地区，北部因为脱离暴风圈了，所以慢慢，因为今天的凌晨大概就会脱离暴风圈，然后它继续往北走的话，会带一些西南风，所以让南部的山区还是会持续在降雨。所以就代表说晚上开始北部的雨有稍微缓，但是中部还有南部的山区就是要注意了，因为风向的关系。明天的部分来讲呢，其实水会比今天再稍微缓一点对，没有错，它继续往北走的过程，其实都是吹偏南风到南西风，就是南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降雨，包括这个地形的关系。然后到了后天，它就是回到慢慢午后雷阵雨的情形。好，所以我们最后要提醒大家，风雨最剧烈就是从现在开始一路到傍晚甚至晚上，要提醒大家避免外出。